公移山，就差愚公了。这个歌是其实算是在一开始的，对，故事还没展开呢。我们想一个主题啊，就是如果用一个字概括的话，就是野蛮一点。就是这边然后出来嘛，然后在这边出来就好了，全都安静一点，对。然后这些然后其实都是稍微轻一点。前跑的那边，然后是不是还要再深一点？陌生，陌生，向前跑，不退不逃，不去讨好。我们几首这里边一共五首歌，我每首歌的那个背景音乐都帮你写上，挺好。拜拜。